与织田集团的帕瓦哈拉相比，现代黑心企业里面的 PUA 上司简直是不值一提。所谓帕瓦哈拉是一个日语词，其实就是 Power Harassment 的日本特色简化，形容地位更高的人利用权力骚扰下属。近年来，随着日本社会层面对于这种现象的容忍度降低，但是经济不景气又导致遭到帕瓦哈拉的人正在增加，相关话题在日本也是越来越热。今天的日本战国社畜系列依然是聚焦这些更实际的个人的战国实际生活状况，以织田信长对下属，尤其是对明智光秀的帕瓦哈拉相关记录为例，看看日本战国大名和家臣之间的关系。这里是巫女花散里演绎日本历史与传奇的频道，记得先点赞关注哦。首先，信长的性格看起来就是居高临下的强势类型，安土城的耶稣会传教士就写下了信长几乎不会叫别人的名字，而都是说你。他完全不听家臣的话，说话声音也很大。在开始执行困难的计划时，信长总是大胆无畏，无论什么事情人们都要服从他。而且信长在日常对下面的人非常过分，历史学家山岸良二就考察过，信长造访大和国一间寺庙时，僧侣们为了表示欢迎，用一个大盘子装了些饼子送给信长，信长吃了两三个之后就对随行们说挺好吃的，你们也吃，然后就把饼子扔到路上，随行们只能分食这些沾了泥土和马粪的饼子。这已经超出了常人的理解范围，很难想象这种事如果发生在现代的话会变成什么样子。另一方面，信长作为管理天才， PUA 下属也是得心应手。如我在看懂统辖间系列视频中提到的，他越级安排人去做该做的事情，然后在深夜突然出击，逼迫重臣们随他出阵，路过容易被埋伏的小道遭到反对时，也是没有解释理由强令行军。而到了信长生涯的中后期，全日本都知道明智光秀和羽柴秀吉是织田军双臂，但是他们在职位上的地位却比较暧昧，而桐井顺庆、细川藤孝、荒木村重这些做最多事的重臣，组织结构中却被放在了几个军团长之下。也就是说，信长是故意不给家臣们稳定的职务和地位，组织方式相当的黑心企业。那么为什么他的部下会服从如此的信长呢？作为黑心企业，当然只有一个理由，那就是恐惧。部下们在害怕信长的同时，却也亲眼看着他一步步的实现了原本只是不切实际的梦想的过程。这就像是第一个宣扬996007文化的企业，结果迅速发展到了不可理喻的高度，员工们便会开始自己给自己找借口，把苦难合理化。明智光秀得到了织田信长极大的信任。关于明智光秀，实际上他的前半生还有各种各样的说法，目前还不清楚。他明确的活动开始于永禄11年，他被认为是为室町幕府的最后一位将军足利义昭工作，努力为义昭和信长的接触做准备。之后光秀开始为义昭和信长两个人服务，从而登上了历史的舞台。然后当足利义昭和织田信长的关系恶化时，光秀选择成为信长的家臣。元归元年，他参加了信长对若狭、越前、晋江等多次军事行动，并且表现极好，光秀的能力也得到了信长的高度评价，他被赐予了战略要地晋江滋贺郡。光秀在这片土地上建立了高松城，然后忙于与参加了信长包围网的昭仓家和前景家战斗。元归四年，他推翻了起兵反信长的足利义昭，从此被公认为信长的家臣。之后光秀参与了京都所带师的工作，以及在昭仓家灭亡之后的越前内政。事后的记录来看，光秀的这些工作都得到了信长的高度评价，并且继续被安排更重要的任务。但是与现代不同的是，当时的主要交通工具是马，长距离的移动对于各方面来说都是相当大的负担。信长把相互距离很远的多个任务同时安排给光秀，可见这个时候他已经是一位横行霸道的上司了。明智光秀的好友京都的朝廷官员吉田兼建的日记《兼建亲记》中也有，光秀病重，他实在是过于辛苦，军中传言他已经累死了，但是信长的任务并没有减少。明智光秀的妻子玉子邀请吉田兼建一起去神社为光秀的康复祈祷，可能是祈祷有了效果，光秀从疾病中奋力恢复工作。这件事应该是真的，因为岩记清记也记录了同一时期明智光秀患病，军中传言他伴随着剧烈的腹痛和腹泻痛苦地死去了。不过现在一般认为明智光秀这次病没有他们写的那么严重，可能是突然患的肠胃疾病，但是与织田信长交往甚密的三科岩记这样写了，至少信长本人应该是知道光秀病倒了，可是他并没有给光秀太多的休息时间。虽然信长在奖赏部下方面并不吝啬，基本是论功行赏，但是无论这些家臣有多大的功绩，信长也并瞧不上他们。信长可以为出色的工作者们举办宴会，和他们称兄道弟，甚至亲自为他们奉茶盛饭。
但这些都只是管理行为。织田集团的企业愿景是天下不武，是征服民国400余州分封子嗣，这些都是织田家的事，家臣们只是执行者。随着明智光秀功绩越来越大，他也确实成了织田军中升职速度最快的人，第一个城主，第一个国主，领土最大的家臣都是他。至今都有明智光秀一度成为了织田家家老笔头的说法，但是这些并不能改变实质。在武田家灭亡之后，就在之前刚刚给了明智光秀、织田信忠、德川家康、木曾义昌赏赐之后的庆功宴上，明智光秀说道：我们确实做得不错呀，能走到这一步真是太好了。信长听后勃然大怒，抓住光秀的领子，把他的头撞在地上，大骂道：你这个家奴怎么说话的，扬言要收回丹波国。也有记录说明智光秀不喜欢喝酒，在一次宴会上，信长心情不错，劝光秀喝酒，却遭到了光秀拒绝。信长当即发怒，便拔出短刀放在明智光秀的嘴边，命令道：你是喝这碗酒还是喝这把刀？当然，这些记录是否真实可信都有争议，但是信长也绝不是只对明智光秀这么过分，他对其他的家臣糟糕对待的记录也很多。天正九年，织田信长从他的居城安土城出发，前往琵琶湖的竹森岛朝圣。信长的女官们预计，如果信长去了竹森岛，他肯定会在返回时先去家臣羽柴秀吉的长滨城过夜。于是他们去了离安土城很近的山石寺休息。然而他们猜错了，信长当天就回到了安土城。回到安土城的信长发现女官们都不在，非常生气，他命令山石寺的长老把这些工作摸鱼的女官们绑起来送回去。吓坏了的女官们于是请求长老向信长求情，只要保住他们的性命就好。山石寺长老于是请求信长从轻处罚，结果这激怒了信长，他当即下令处决了所有的女官以及替他们说情的长老。这长老真的是倒了血霉了。在工作上的信长也是喜欢突然提出要求然后强行推进，监见清记中也记录了这样的事情。天正三年9月24日，信长的家臣村井真胜半夜突然来到吉田监见的家中。真胜对监见说，明天信长要去山中英烈，就在这附近，所以希望你到时候准备好茶和点心来接待。监见回答：我知道了，但是心里想的怎么会这么急。然后在25日凌晨，他已经准备好了茶和点心。大约在上午8点左右，信长在伊城市附近进行阴寿，监见随身携带了烤栗、豆糖、橘子、柿子、金糖、鱼干和山药前往。他不仅向信长送上了这些点心，还给信长的助手们准备了500个烤饼，这个数字应该是相当大的。尽管是在前一天的半夜突然收到的请求，但是他能提供这么多东西，可见吉田监见这位当时颇为活跃的朝廷官员确实是一个相当有手腕的人。大约在中午，信长等人在赤山举行了茶会，茶会中途吉田监见先行离开。9月27日，吉田监见收到了信长为答谢接待赠送的礼物，只是一只鹰猎时抓到的鸟。此外，天正四年10月18日，吉田监见也收到了信长的命令，是要他准备铺设在茶道坐夫亭上的小石。虽然没有写明截止日期，但是监见想到了上次经历，在第二天就送去了20小石，成功被 PUA 了。这种管理者的突然袭击在现代当然会被认为是无能的体现，说明这位上司缺乏沟通能力和管理下属预期的能力，而且是一种帕瓦哈拉行为。但是日本战国时代毕竟是动不动就有老爹命令嫡长子切腹的世道，可能也不止信长一个人这么做。制作这期视频的动机是在网上看到了一个以西游四人为蓝本的团队建设激励海报，实在是过于傻逼，不得不发。私以为这实在是过于愚蠢了，人类的组织方式早已经彻底改变，历史唯物主义绝非历史循环论。织田信长在当时的日本绝对是管理的天才，他的很多故事可以用来指导后人的战略战术，但是他的这些对下的微观手法放到当代效果可能好吗？显然是不可能的呀。我一直以为一个公司的老板如果自认为从资治通鉴中汲取到了道，那么他很有可能是成功的，但是如果自认为从资治通鉴中汲取到了术，那多半会是一个非常糟糕的内部文化啊！我不特指是哪一家公司。在我大一时，一位大三的学长也举过西游记四人的例子来说明如何构建优秀的团队。我希望拿出以西游四人为蓝本的团队建设激励海报的人只是单纯的坏，并非出自真心，否则的话，这大学生水平的对团队管理的理解，事业怕是更走不远。都看到这儿了，别忘了点赞关注哦，我们下期再见。